我打住电话，这边我还等下没给我接呢，我嘛干嘛打小妹哦？我叫你来，我嘛打住坐到就过来妹呢哦，肯定就吃亏嘛。是吗？这是我们说了算。嗯。因为很多东西我们都在做，四十年在陈亚兰，我们就是这样的生活做。啊，对，我从半间店嘛，跟他们租嘛，啊，到了这样嘛，是吧？